是吗？随着柳神的声音响起，金色的叶子洒落下来，所有人都惊了，有几个更是脸色难看，因为他们在下界的时候就见过这东西。太阳神藤神色最是难看，当年在下界被10号直接斩断身体，差点没命，逃回上界才活下来。有人不信邪，说这肯定是有人冒充，还有人直接呵斥，觉得这是装神弄鬼。但10号心里清楚，那是柳神的叶子。天空中虽然叶子不多，但每一枚都闪闪发光，黄金光芒冲天，还带着强大的波动。这时候一头血蝠站出来挑衅，这家伙也是教主级别的强者，一对黑色恶魔翼，眼神猩红，牙齿森然。他根本不信这叶子能怎么样，结果呢，一枚金色叶子飞过来，直接穿透他的宝烛，刺穿眉心，血蝠当场毙命。这一下全场都震惊了，这柳神的叶子也太厉害了吧。其实当年柳神在下界就曾大战群雄，一群教主合力都打不过他，那一战影响超大，比如明主能统御上界几块阴土，就是因为柳神杀了一个巨头。柳神的实力让所有人都忌惮。不过有人怀疑这叶子是不是真的柳神，因为有人发现这可能是仙古一地的一段枝杈，不是完整的柳神。10号心里也明白，这应该是净土里的那段枝杈，虽然有柳神的烙印，但已经快消散了。就在大家争论的时候，情况突然变得复杂起来。西方教的教主、剑谷的谷主还有天国的主人一个个都站出来，局势越来越紧张。天国的主人更是嚣张，说要镇压不灭生灵、齐道灵还有10号。就在这时，9位仙古一地的教主赶来了，他们请出了那段残缺的柳树，但冥土的人根本不买账。剑谷的谷主更是威胁说要开战。补天教、劫天教的教主也来了，局势越发复杂。突然青铜仙殿震动，第1代至尊复苏了，他直接就要镇压不灭生灵和齐道灵。剑谷的谷主也跟着起哄，说要镇压醉血一脉。不灭生灵和齐道灵毫不畏惧，直接反击。就在这时，天空中突然出现了一道白衣身影，手里拿着金色的柳树，一出手直接把青铜仙殿震飞，还把剑谷谷主的神剑打断，打得他吐血飞出去。这一下所有人都惊呆了，这绝对不是那段残缺的柳树，而是真正的柳神。柳神的枝条飞出，如同秩序神链，瞬间洞穿了西方教主的牵手，把他打得毫无还手之力。青铜仙殿再次冲过来，但柳神一掌拍出，直接把他震飞，撞向大地。10号看到这一幕，激动的几乎要喊出来：柳神来了，真的是他！从广袤无人区深处飘然而至，白衣飘飘，风华绝代，一出场就震惊全场，一掌直接把古老的青铜殿宇拍飞，还击伤了好几位教主。这青铜殿是上界10大兵器之一，威力惊人。可柳神一掌下去，青铜殿直接撞向地面，山崩地裂，大地都被砸出一个巨大的黑洞，那场面简直比教主们的攻击还要恐怖。这青铜殿一落，整个大的都塌陷了，周围的山峰都被震碎，草木化成齑粉，虚空都跟着塌陷。这可是传说中的仙殿至尊，见证了无数王朝的兴衰，号称上界不败的传奇。结果他刚一苏醒，就遇到了这么强大的对手。而柳神呢，他超然而立，白衣如雪，身边环绕着3000光团，每一个光团都是一方世界，里面有无数神魔在顶礼膜拜。这种画面简直震撼的让人无法想象。另一边，仙谷的谷主提着一口断剑，嘴角流血，脸色难看。他是上界的巨头，结果刚一交手就被柳神击伤，这对他来说简直是奇耻大辱。西方教的教主也吃了亏，他化作千手古僧，动用了强大的法门，结果还是被柳神的枝条打断了手臂。他心里震惊不已，数年前他还跟柳神交过手，没想到短短几年，柳神的实力居然提升得这么快。10号看到这一幕，激动得不行，大声喊道：柳神，你回来了！柳神对他来说就像是一盏明灯，指引着他成长。当年柳神救了石村，虽然没有直接传授10号什么，但却为他打开了通往广阔世界的大门。10号一直盼望着有一天能跟柳神并肩作战，今天终于得偿所愿。柳神回眸，虽然看不清他的表情，但10号能感觉到他在微笑。这一刻，10号心里充满了信心，他相信柳神一定能赢。这时候，青铜殿再次爆发光芒，从地底深处冲了出来。传说中，这是一件仙道宝具，排名极高，甚至跟3世铜棺一样神秘。铜殿上浮现出各种印记，草木虫兽，日月星辰，栩栩如生。铜殿中传来一道苍老的声音道：柳树，你还活着！声音震得虚空扭曲，山川崩裂，这老家伙的实力简直强得可怕。剑谷的谷主和妖龙道门的门主纷纷围了上来，他们怂恿大家一起围攻柳神。罗浮真谷的主人也说，他们要留下10号和齐道灵，不能放过他们。柳神冷冷一笑，说道：既然如此，那就战吧。大战瞬间爆发，所有人都使出了浑身解数，不灭生灵和齐道灵全力对抗，而柳神那里更是打得天崩地裂。剑谷的谷主祭出神剑，剑芒冲霄，
连天穹都被截断。结果柳神的金色枝条轻松挡住了这一剑，还直接刺穿了谷主的躯体，把他定在半空中。瞬间，剑骨谷主就化成一片血雾，当场毙命。接着，柳神又用金色枝条击杀了冥土的一位强者。这时候，青铜殿再次震动，带着滔天的符文压向柳神。柳神身体不动，背后冲起千百条金色柳枝，化作秩序神链，直接拖住了青铜殿。他一声轻斥，把青铜殿舞动起来，像一个巨大的链子锤向前砸去。所有人都惊呆了，这可是上界至宝，居然被柳神反利用了。结果，一头腾蛇族的教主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青铜殿砸得粉身碎骨，当场毙命。这画面简直太震撼了！剑骨谷主那可是纵横一生、见到无敌的存在，结果被柳神一招就震成碎片，当场报销。还有那狠辣无比的腾蛇族教主，平时横行霸道，如今也被柳神轻松击杀，肉身化成肉酱。这两位可都是一方霸主，历经无数磨难才走到今天。可柳神对付他们就跟切菜一样简单，干净利落，毫不费力。这场景看得在场的教主们脸色大变，心里直发毛。柳神的实力简直太可怕了。柳神站在那里，白衣飘飘，周围环绕着3000世界的光团，仿佛掌控着整个宇宙的命运。那些光团里，无数生灵在祈祷、叩首，场面神秘又超然。有人急得大喊道：“仙殿的前辈，快一点压制他！”可柳神依然平静，直接把青铜殿当成武器，对着众人一顿猛砸。这青铜殿如今却被柳神玩弄于股掌之间，威力惊人，直接形成了一片禁忌领域，无人能挡。噗！又一位强者被砸成肉酱，惨不忍睹。铜殿中传来仙殿至尊的怒吼，整座铜殿绿光大作，符文闪烁，试图挣脱柳神的控制。就在这时，柳神周围的世界光团突然燃烧起来，光芒大盛，仿佛在开天辟地一般。那铜殿被强行压制，光芒倒卷，发出嗡嗡的响声，挣扎不已。柳神大喝一声，更多的金色枝条冲出，死死缠住青铜殿，让他的威力大减。旁边的人见状，纷纷出手，各种宝具齐飞，试图阻挡柳神。可柳神根本不给机会，直接把青铜殿当锤子，对着众人一顿猛砸。这铜殿化作巨锤，砸得虚空都颤抖起来，神威浩瀚，无人能挡。有人喊道：“快挡住他！青铜殿是至宝，只要顶住，就能让柳神遭劫。”可话音刚落，那青铜殿就砸了下来，把说话的金睛兽直接砸成碎片。又一位教主身陨了。其他人不甘心，纷纷祭出宝具，可这些宝具在青铜殿面前根本不值一提，纷纷碎裂。一头天蝎教主化出本体，拼命抵抗，结果尾巴都被砸碎，当场惨死。短短片刻，柳神连杀数位教主，震慑全场。这还怎么打？谁能阻挡他？罗浮真骨的谷主急得大喊道：“仙殿的前辈，快收了你的法器！”其他人也满脸不满，这仙殿至尊怎么这么不给力？自己的至宝都被别人拿来当武器了。仙殿至尊终于发怒了，铜殿上的锈迹突然脱落，化作一片绿色光雨，朝着柳神洒去。这是仙殿的绿铜锈诅咒，超级毒辣，一旦沾染，道果都保不住。当年10号就被这玩意儿击中，差点死翘翘。如今漫天绿光将柳神淹没，金色枝条瞬间变得暗淡，仿佛被虫害侵蚀。所有人都以为柳神要完蛋，可柳神却轻轻一抖，那些诅咒全部汇聚到一根枝条上，然后那根枝条直接燃烧炸开，诅咒瞬间瓦解。所有人都惊呆了，这柳神简直逆天了。仙殿至尊见状，终于出手，一尊巨大的人仙虚影冲出铜殿，朝着柳神震杀而去。这一刻，天崩地裂，鬼哭神嚎。10号在远处看得心惊胆战，为柳神捏了一把汗。可柳神却毫不畏惧，直接一掌拍出，人仙虚影瞬间消散。下一刻，柳神直接冲向铜殿，不是来抢宝物，而是要进去击杀仙殿至尊。这画面看得众人头皮发麻，敢进别人的至宝里，这柳神也太刚了吧！妖龙道门的门主大喊：“快帮忙，一起杀了他！”可柳神根本不理会，上百根金色枝条瞬间飞出，朝着众人卷去。妖龙道门的门主首当其冲，龙角被缠住，瞬间被截断，鲜血直流。他还没反应过来，金色枝条已经勒住他的身体，元神也被洞穿，当场毙命。此时，柳神已经一只脚迈入青铜殿，朝着仙殿至尊冲去。轰的一声，仙殿里盘坐的身影也坐不住了，直接放出一只9头不死鸟来阻挡。这9头鸟可不是闹着玩的，古文化成，威力惊人。可柳神根本不当回事，抬手就是一掌，直接把9头鸟拍散，9颗头颅瞬间落地。这下所有人都傻眼了，这柳神也太强了吧，简直不可思议。紧接着，柳神迈步进了仙殿，里面铜壁发光，符文如仙葩绽放，无穷的秩序之光洒落，直接冲向柳神。可柳神轻斥一声，
浑身锐光闪烁，成百上千条金色神链冲出，狠狠砸在铜壁上，把仙殿震得摇摇晃晃。他根本不犹豫，抬手一掌拍向那盘坐的身影，就这么简单一掌，直接把那身影击穿，仙殿的至尊瞬间倒下。所有人都惊呆了，这可是仙殿的至尊啊，上界少有的强者，居然被柳神一掌搞定。可就在大家震惊的时候，青铜仙殿突然剧烈摇动，恐怖气息弥漫，一口水晶棺飞出，直接撞向柳神。轰的一声，两者碰撞，光芒四射，棺和柳神都被震飞出铜殿。这要是换个地方，估计整个天地都要崩塌了。好在铜殿坚固无比，但也挡不住这股能量外溢，直接把天穹都震碎了。水晶棺炸开，里面冲出一个满头白发的老头，皮肤褶皱，看起来老得不行，但眼神却像金灯一样犀利。他就是仙殿的至尊，之前盘坐的黑影只是个幌子。他一出来，气场强大的吓人，连在场的教主都感到阵阵寒意。他翻手就把铜殿封印，想困死柳神，还全力催动这件法器，让铜殿燃烧起来，仿佛要把柳神炼化。这时候，外面的教主们也反应过来，纷纷出手想封死柳神。可柳神哪是那么容易对付的？千百根枝条瞬间冲出，狠狠砸在铜殿上。当的一声巨响，铜殿倾斜，直接横飞出去，朝着人群撞去。这可是10大兵器之一，威力惊人，躲闪不及的人直接被砸成碎片。仙殿的至尊急了，拼命施展秘法，强行召唤铜殿，还开启了封印，把柳神震落出去。他可不想让柳神反炼化他的宝具，那可就亏大了。他大喝一声：“柳树，你以为天下无敌了吗？”柳神冷冷道：“来吧。”说完，直接冲了过去，跟这位至尊大战起来。瞬间，天宇撕裂，狂风大作，血雨倾盆，闪电交织，天地一片漆黑，仿佛世界末日来临。这可是至尊级别的对决，每一下都惊天动地。仙殿的祖师可不是吃素的，宝术层出不穷，跟柳神打得难解难分。这时候，外面的人也没闲着，有人扑向10号，形势危急。不灭生灵大喝一声：“不要脸的东西，受死！”他把10号带走，保护起来，继续跟那些高手大战。青天鹏、金翅大鹏、孔雀神主，还有仙谷的9大教主也都出手了，场面瞬间陷入混战。突然，天空中那口一直没出手的宏大钟体终于动了，上面的无字闪烁着道韵，大钟砸落，直接撞向柳神。同时，仙殿的至尊也手持缩小的青铜殿向前轰击，2大至宝同时震杀，柳神的形势一下子变得艰难起来。就在这时，远处一头雪白的老龟出现了，他劝大家停手，说边荒将乱，没必要内耗。可仙殿的至尊根本不听，继续大战。柳神也毫不畏惧，大喝一声：“没有相让的安宁，唯有一战！”杀出一片青天，万千柳条冲起，化作银白色，带着电芒，仿佛雷霆降世。远处的9大教主看得目瞪口呆，喃喃道：“真是古祖祭灵。”柳神的枝条擦着仙殿至尊的耳畔划过，差点把他脖子截断。关键时刻，大钟飞来，化解了危局。柳神连续重击，把大钟震得凹陷。可大钟上突然显化出一个无字，绽放出奇异的法则，仿佛能消散一切有形物质。柳神也被震了一下，但很快恢复，浑身出现祭祀印记。紧接着，大钟旁边出现一道身影，驾驭此钟再次杀来。大钟另一侧又显化出一个古字，钟，2个字连起来就是无钟。有人惊呼：“无钟之钟！”这钟不是本纪元的东西，早有传言，但没想到真的出现了。据说无钟之钟还有秘密，需要悟出使之奥义才能完美。无钟之钟的威力简直太恐怖了，柳神居然都被震退了。钟声悠扬，那钟字的符文如同水波般席卷开来，震得人神魂都在颤抖。而且这些钟波居然还专门针对柳神，不伤其他人，简直太诡异了。在场的人都惊呆了，这无钟之钟果然不是凡物，传说中它跟3世潼关一样，都是上一纪元的超级古物，曾经威震天下。现在看来，这传言可不是吹的。要知道，柳神之前可是横推4方，一路强势，连教主级人物都挡不住他。可现在居然有人能抵住他，甚至还能伤到他，这让大家看到了一丝希望，说不定真能把柳神击毙。柳神稳住身形，脑后出现一轮神盘，里面一株金色柳树散发着超凡的光芒，神盘抖动，射出100重符文和1000道枝条，如同金色的毛锋，狠狠刺向钟波。金属颤音声声作响，震耳欲聋。大钟的持有者大喝一声：“终结一切！”钟体上的钟字光芒大盛，喷薄出混沌光，规则符文更加复杂，仿佛真的要终结一切。这一下连教主们都受不了了，纷纷倒退，他们的法器甚至开始皲裂，仿佛要被终结存在。这钟字的奥义太惊悚了，让人难以抵挡。柳神也陷入了困境，被时间放逐，被岁月斩中，情况非常不妙。
仙殿的老教主趁机发动攻击，手持青铜仙殿释放出滔天的神力，试图彻底压制柳神。10号在远处看得心惊胆战，紧紧握拳，为柳神担忧。不灭生灵和其他人也想帮忙，但被一群教主围住，根本无法突围。所有人都把希望寄托在2大至尊身上，希望他们能镇杀柳神。可柳神虽然陷入困境，但并没有退缩，他猛力一震，金色枝条断裂，叶片凋零，但成功震开了那些规则领域。仙殿的老教主和大钟的持有者瞬间负伤，狼狈倒退。柳神的气势瞬间变了，3000世界化成的光团没入他的体内，成为古老的甲胄，气息盖世。他向前杀去，如同虎入狼群，一双银白的手掌无坚不摧，瞬间击飞一位教主，甚至将一件强大的法器拍成碎片。大钟再次冲来，柳神一掌拍出，天宇崩开，大钟上留下深深的5个手指印记。大钟的主人被击飞，口鼻一血，法力反噬。这下所有人都惊恐了，柳神陷入了一种无敌的状态，眼中只有敌人，忘记了其他一切。这是他前世道行的觉醒，几乎无人能敌。仙殿的教主试图劝说道友，今日就此收手可好？可柳神冷冷回应道，我还没杀够。这一刻，柳神看起来超凡脱俗，如同谪仙，但掌指之间却散发着致命的光芒。仙殿的老教主不断结印，试图抗衡，但还是被柳神打得狼狈不堪。就在生死攸关的时刻，仙殿的老教主急得大喊，住手！他手托铜殿，拼命抵挡在身前，试图挡住柳神接下来的攻击。可柳神冷冷道，你说罢手就罢手。他依旧向前，掌指发光，捏出真皇印，手指曲起，状若凤凰展翅。一头火红的真皇冲天而上，高贵而冷艳，俯视着前方。真皇的慧若晶莹的神刀狠狠斩向青铜殿。只听当的一声巨响，青铜殿乱颤，发出开天辟地般的轰鸣声。柳神不仅自身道法无双，还有真皇宝术，此前只是不屑于施展，单凭一双肉掌就可以横推诸敌。但这次他动真格了，真皇的翅膀发光，神羽根根亮起，杀伐力惊人。青铜仙殿被击飞，仙殿的老教主不想放弃这件法器，奋力掌握，结果被震飞，虎口崩开，身体出现裂痕。他摇摇晃晃，随时可能倒下。有人惊呼，仙殿这位前辈身体不行了，他太衰老了。昔年仙殿的老教主也曾横推各路对手，甚至连合众人击杀过震古烁今的至尊，可如今他早已不复当年之勇。老教主越发不知，被柳神打得连铜殿带人横飞，大口咳血。大钟飞来救援，但柳神施展大神通，千万柳叶化作金色鲲鹏，将大钟淹没。金色鲲鹏撞在大钟主人身上，让他右肩和手臂爆碎。事已至此，所有人都知道他们挡不住柳神了。白色老龟再次劝阻，道友还请收手吧。柳神却毫不留情，掌指间飞出一片片柳叶状的金色印记，斩入2大强者的身体，鲜血淋漓，两人接受重创。就在这时，虚空中飘落下一张发光的法旨，上面是仙古纪元的文字，无人能懂。紧接着，一只残缺的古月显化，带着混沌光从天际尽头冲来，上面也有古老文字，像是在与柳神交流。所有人都惊恐不已，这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柳神看完法旨，蹙眉道，请我放他们一马。他抬起头看了一眼无垠的域外，似乎在思考什么。最终他说道，今日就到此为止吧，将来这些人若不去边荒有所表现，再论。说完，柳神飘然而起，没有再大开杀戒。仙殿的老教主和大钟的主人脸色难看，曾经无敌的他们，如今却需要别人求情。另一边，不灭生灵、七道灵等人还在激战，但看到柳神这边的情况，他们的心也凉了。一些想杀10号的强者，此刻更是面色难看。不灭生灵再次击杀对手，又一位教主级人物陨落。柳神来到这边，盯着一些人，冷冷说道，你们哪里来的自信，随意定他人为最血后代？众人惊恐，想撤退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柳神出手，当场钉死一人，又连杀几人，场面一片混乱。直到此时，柳神才收手，对众人说道，最血后代不是你们能定义的。这句话让所有人都感到震惊。此时，白龟、劫天教教主、血皇族老族长，甚至补天教教主都上前劝架，要求止戈。这些人原本想为10号出头，但柳神的到来让他们失去了开口的机会。直到现在，他们才表明态度。这一战到此为止，柳神说道，各方达成共识。但柳神又补充道，10号是我的弟子，自今日后有谁以大欺小，镇压我弟子，就等于对我宣战。这句话让所有人都震动不已。有人知道柳神和10号在下界的关系，但更多人是第一次听说。柳神的这番话等于是在昭告天下，谁敢动10号，我就灭谁的道统。这一刻，所有人都意识到10号在柳神心中有着无比重要的位置。
而柳神的这番宣言，更是让所有人都感到一阵寒意。